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来宾、各位知音朋友，欢迎莅临红船星辉五周年的专题晚会。我是广东广播电视台粤剧节目主持人卢伟斌，大家晚上好。由广东省繁荣粤剧基金会、广东广播电视台、南方生活广播等单位策划出品的每月一期红船星辉戏曲名家见面会，从2012年到现在，已经为超过60位国家一级演员、梅花奖得主、牡丹奖得主以及优秀青年演员举办了个人专场见面会。而參加演出的嘉賓超過100多位的國家一級演員，可以說是星光熠熠，為傳承嶺南傳統文化，還有駕設戲迷和藝術家之間的橋梁，作出了應有的貢獻，成為了廣播電視界和戲曲界的品牌。我們為這個活動的圓滿成功再次表示熱烈的祝賀，和多謝大家支持。今晚曾經參與我們紅船星輝的部分嘉賓代表，將會用他們的歌聲來慶賀我們的五周年的壽辰。首先我們有請優秀青年演員李偉聰、黃曉允帶來 Beyond 的名曲《同是天涯淪落人》，掌聲有請。Thank you.
身在虚无，飘渺渺间。一曲琵琶丝碎也泛，不尽如音江涛泛，眼前清风明月，我似见烈岸红颜。大珠小珠落玉盘，有热泉流水下滩，似铁骑突出刀枪鸣，厮杀得天神地颤，佛菊亭莺莺声花底幻，本得溪春水潺潺，韵律声别有哀愁，情无限，一声声凄凉暗恨，尽在四言间，似这般艺而巧情真，我怜我赞，眼下风尘沦落这日艺眼歌叹，一曲作雅兴逢唱。姑娘真系对唔住咯，却也兴感话妻
莫遮人，世界得莫莫荣辱悲欢，转眼若烟烟消。可叹阳泪流，绝色红颜一朝颜，落花流水面，上春那层啊。
同是天涯沦落客，宅居沉阳厄困孤单，身似孤舟薄系残月阑，今夜相逢无恨晚，有幸听人曲先乐叹，听出愁恨发觉书叹，如途情光遍际云外难。相还还有恨，知音难觅得欢难处，且欢雅虽散人生，相及欢雅何短暂，琵琶一曲余音都明了，坐心假相公，今夜君多赞，相依复赞。今夜行得绵绵悔，永不知心甘。人生苦之如醉难，以伴沉阳浪叹，醒啊醒晚，似光似诉觅波澜，叹绝世阴魂。我是一个穷秀才噃，你是一位大诗人啊？不，姑娘因何会？听在旁客人称呼，适才男女相逢，原来是白居易先生、卢克先生此诗一首，以寄今夜其逢啊！原来如此，好啊！如当书写以赠姑娘，
头唱为兴翻错披怕恨啊啊啊悲欢云烟散流华得笑云彩人难间在人难啊多謝李偉聰和黃曉韻《動情》的演繹為我們打響頭炮啊！正話聽過來自唐代詩人白居易的故事啦，咁下面咧亦係另一位唐代詩人崔護的故事嚇。去年今日此門中，人面桃花雙養紅，人面不知何處去，桃花依舊笑春風。究竟啊，崔護佢重遊故地？不見舊愛，佢當時嘅心情係點樣嘅咧？呢故事係點樣嚟嘅咧？通過星康名曲《別恨寄殘紅》，我哋可以揾到答案。呢支曲係星康名家何平老師嘅首本名曲，由佢嘅徒弟啊，國家二級演員李慧文小姐代為演唱。我哋掌聲歡迎李慧文。世言
情匆匆送落红，如轻轻送匆匆，欲诉相思别后唯有梦。岂知道今天梦成空，柴门红了水向东，东篱换风霜。实相啊，水淹水。
有颜色阴酸泥霜。看红花鲜浓，看红花鲜浓，繁寒入梦似一个梦。是谁家锁开送？是谁家锁开送？花似笑，却不见宠爱风。不见梦里闪闪烁爱痛，冷水热风，丽人蜜语声。口和芳松，心隐痛，莫非仕途困难，而别浪。美呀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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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待我满上提诗，表我情怀，送送啊啊！去年今日似换中，人面桃花双样红，人面不知何处去落，桃花依旧笑春风，一看风情化千行泪呀、啊啊啊、上桃花色更红啊。
松耳凭谁送，新诗句凭谁种，惆怅长叹别去，但抱恨心机残红，笑笑盼飘入梦魂在唱就泪洒痴狂潮，
莫道故憎金还玉照，恩情如梦笑，红雪刀着桥，我为娇娇说什么情，心上弯照，恩丹似浅笑，明月向他方照，此后咬花折果之逢啊黄笑，有谈离乱调，正系情啊根啊原是系恨你根啊有个合那道啊黄衫，佢将我弄的乌啊招，毕竟痴心如啊恶，难压那万那像啊情。似作呢间春蚕，也愿把情全心啊，全心挂直了。他见鸳鸯了，半悲半恨，还你真亦或笑。一念到女呀。似水是夜流，一任那风啊雨雨飘，叹明恐你老啊恐夜年华，问你正得情啊浓有多少，保正系徒劫道，难服那一那曲那琴啊调，我念此。只剩得凄凉藤凋啊。
一打招架，坐穩兩地言。我對鳳喜情未了，上司的月夕與花朝，恨機憑那歌多些俏，記得重逢。奉起你初衷的情妙，如今命恨那处，昔日同林话了，我多照料。今晚屋处备处念到亲戚笑，此生爱我娇，知恩病亲慈圈便离别了。嗰阵你凭故调，竟如言断笑，断然令我心欣如了。你纵话情难再动摇，寄返向龙为解唱啊情调，信我归乡空人，叹息泪如潮，岂料回来难续爱得一秒，叫你已嫁了。我相思就无那无为若眼了，后若只相见那风起的已动摇，今寒盟誓愿叫要相逢家后很笑笑，你飞入豪门向新欢笑，你又知否痴情旧女恨难妙，可笑你仇恩都竟以金龟照，你又知否冤冤业业都还不尽，隐隐而已，我都问你怎么能死。天边月照人愿，哎呀呀不了之情终碎了啊。情偏如无情者，可怜人对。